我们开始来线上读经。重点是各位浅显大德晚安。今晚由后学来学习导读，请将麦克风暂时关闭。开经记，无上甚深微妙法，百千万劫难遭遇。我今见闻得受持，愿解如来真实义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。君不见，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身即法身。法身觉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沙劫。顿觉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密。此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昏明须剖析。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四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随隐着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，只觉根源佛所应。在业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藏里亲收得，六波神用空不空。一颗圆光色非色，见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增年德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帽甲骨刚人不顾。穷是指口称贫，只是生贫道不贫。贫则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常无价珍。无价珍用无尽，力物应机终不宁。三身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挥，把火烧天涂自皮。我闻恰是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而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亦通，所以通，定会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猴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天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亦禅，坐亦禅，语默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谈谈，假饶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曾未忍入仙。几回生几回死，
生死悠悠无定止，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住兰若，沉吟幽邃藏松下。悠游静坐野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寂寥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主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仰见色虚空。自历尽见还罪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真是无为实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没。如今琉璃含宝月，既能劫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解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结虎旗，两股金环明历历，不是标显虚是词。如来宝藏清中基，不求真，不断妄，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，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，影现中，一颗圆光飞内外。或打空，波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既有着空，并亦然。还如睥睨而投火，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，学人不了用修行。真诚认贼将为止，损法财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，即法鼓，不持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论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纯除提醒湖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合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于无灵觉而交涉。不可回，不可战，体若虚空无涯岸。不离当处常湛然，密集之君不可见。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则不得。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庸涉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。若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传立宗旨，明明佛赐潮汐事。第一迦叶所传灯，28代西天记，法东流入慈图，菩提达摩为初祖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
真不立忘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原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。能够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，性即真。皆末法24，众生福报难调制。去甚远兮，邪见深，魔强法弱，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。欲得不遭无间业，莫谤如来正法轮。旃檀林无杂树，欲觅深沉狮子住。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耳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没人情，友谊不绝直须真。不是三生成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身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亦曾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喝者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任绝须行，多年枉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错知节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二圣精进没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死劫。直指违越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捏怪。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宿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往真得菜。再欲行禅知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施幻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不畏缩，圣界懵懂顽皮达。只知幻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二比丘幻银沙，玻璃银光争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有如2日消霜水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结此如意珠，信所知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降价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
大象不游于兔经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末将管见棒苍苍，未了无尽为君绝。恭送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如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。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说缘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说缘显化在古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文源古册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垠山前对河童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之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勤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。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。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金陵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华显神通。择其造其遮日月，头顶身裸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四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吴王赐令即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宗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因而刹女常持念，学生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手。爱降祈福诵经回向文。弟子姓氏姓女可请报自己的姓名。弟子杨凯翔。姓氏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
为项于十方无形大德，为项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候请辞。恳叩请辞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业会菩萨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三朝大事无灾无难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。世所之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世所至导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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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后学今晚就学习到这里，感谢郭点师。